我从21号查出来就是新冠嘛，然后一直低烧，到今天已经6号了，也给你们看一下啊，还是37.3度、37.2度，一个是这边的耳朵，一个是这边的耳朵，而且我今天起来就是这边这个地方一直有那种刺痛感，包括背这边啊，我不知道是不是给我之前泡温泉有关系，反正就是从温泉回来就开始各种不舒服不对劲。昨天下午的时候开始头特别的疼，一直疼到晚上12点多，昨天晚上就弄得我都睡不着，头特别的难受。哎，就是早上现在就觉得这里刺痛跟针扎一样，哒哒哒哒这种，所以我现在准备还是要再去一下医院，因为不能做 CT， 问一下医生能不能拍个胸片看一下。我真的挺怕自己就是有这个肺炎或怎么样，因为我一直到现在还在咳嗽。21号，今天6号，你们可以算一下，其实已经半个多月了，就一直低烧，然后一直咳嗽到现在。今天又是一个特别好的天气，啊，希望今天检查没事吧，因为，我问一下，就是，我是阳过后面大概将近20天了，昨天开始头疼，今天早上就这个地方一直疼到现在，然后又伴有呕吐。CT 我是之前手术前面在咱们这边做过，肺部 CT 阳过以后肺部 CT 没有做过。那你人已经接过来到这里来。急诊那边的护士给我拿了一个急诊内科的号，是56号，然后我刚刚看了一下，那边才叫了45号，估计时间又要挺久的了。刚给猪猪爸爸打了个电话，猪猪爸爸说先问一下医生能不能做 CT， 实在做不了的话，那就先拍个胸片，因为他很怕我的肺出问题，而且比较怕是真的是新冠后遗症，因为真的一直在疼。刚刚去了一下那边看了一下，现在是叫了48号，然后就看到真的很多都是老年人，又看到救护车又送过来一个老年人。看了一下输液室也都是，感觉像我这样的年轻人都很少。那今天这个 CT 的话，做什么时候能出来呢？CT 我很快能看到，但是血液的检查你大概等一段时间，是要等40分钟吧？要等40分钟是吧？分钟了呀！我手没弄好。180。已经12点多了，刚刚做完 CT。现在看一下抽血的结果，这个真的疼得难受。结果就出来了1张，其他的都还没有出来。结果已经出来了，还是有2个结节，然后刚好又是右肺疼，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拿去给医生看一下吧。叫什么名字？那我那个结节不用管它吗？那当然要管了，你要定期复查的。只不过在我这里，我现在看的主要不是结节。还是要定期复查。拿去给医生看了，但是我有好几个生化的结果还没有出来。但是呢，时间太晚了，我实在等不及了。猪猪在家有一点闹了，所以我就先回去了。CT 报告医生看了说有2个结节，然后以后还是要严肃的去洗澡。但是呢，这次胸口疼跟结节是没有关系的，还是跟新冠肺炎有关系，就是那个病毒可能是攻击了这些东西。然后他就给我开了一下他们医院的药，刚刚去拿了一下，这一瓶这个喝的，真的很难受。又一个老年人120急救。